在影视行业中，无论是多么完美的作品，都难免会有一些小瑕疵，但偶尔的穿帮、剧本逻辑不流畅等小问题，观众在平时观看时是比较难感知到的。然而有一个问题是无论剧组还是观众都非常不愿意看到的情况，那就是在拍戏的过程中临时更换演员。很多观众在观看某些影视作品的时候都是冲着剧本或者某个演员去的，比如说某个演员对某个角色演绎的生动形象，但在拍摄过程中因为演员个人原因或者是剧组问题，导致演员没办法继续拍下去，只能临时更换演员。西游记，说到临时更换演员，那最有话语权的想必就是86版西游记了。从头到尾一共换了三个人饰演唐僧，好在当年看西游记的观众关注点都在猴子身上，唐僧的细微变化观众们并没有察觉出来。当然这也归功于前后三位唐僧演员长相比较像的原因。筹拍西游记时，杨洁导演为了选角可以说是费尽了功夫。为了敲定唐僧一角，杨洁导演跑了好几个戏剧学院和电影学院挑演员，最后在校方提供的海量照片里，杨洁一眼选中了汪月。接到通告的汪月也格外重视唐僧这个角色，不仅潜心研究唐僧的资料，同时还听从杨洁的建议，跑到北京法源寺体验佛家生活。剧里唐僧头上的那顶五佛冠都是汪月提供的设计方案。然而在正式开拍后，汪月的效果并不是很理想，领导们一致觉得汪月一脸苦相，完全不符合唐僧的人设，于是要求杨洁把他换掉。但杨洁觉得应该给新人一些机会，于是力排众议将汪月给留下了。谁知道汪月却并不珍惜杨洁为他争取来的难能可贵的机会，因为接到了其他电影剧组的邀请，于是向杨洁提出了要亚戏的想法，意思就是同时参与拍摄两部戏。听到这的杨洁非常生气，直接告诉汪月，我这里可不是什么收容所，你要去了就不用回来了。权衡利弊之后，汪月还是觉得电影比电视剧更吃香一点，于是只能放弃西游记，转而投身电影行业当中了。唐僧的演员走了，杨洁也只能物色下一个人选。在挑选高小姐的演员时，杨洁看到了一部电影《惊变》，没想到一举两得。杨洁不仅在这部电影中确定了高小姐的人选，同时还发现里面饰演风少爷的徐少华长相非常秀气。杨洁本想让徐少华饰演小白龙，但试妆时总觉得缺少些英武之气，这时候台长说要不让他试试唐僧，却没想到穿上袈裟的徐少华竟还挺像那么回事，于是徐少华成为了第二任唐僧。这段时间的拍摄过程也极其顺利，但拍摄了一段时间还是出现了意外。徐少华告诉杨洁，他想去报考山东艺术学院，起初说的只是混个文凭就行了，不用上学。杨洁想着事关人家的前途，于是就答应了，还特意加班把唐僧的戏份赶了出来。但没想到去上学的徐少华却变得越来越难请，给杨洁气得不轻，当即决定再次换人。据圈内人士透露，其实徐少华不是不愿意来，根本原因是片酬给的太少了。这下唐僧的位置再次空出来了，杨洁也是一阵犯难，新的演员去哪找呢？巧合的是，一次从剪辑房走出来，杨洁一眼就看见了一个帅小伙，觉得他特别适合唐僧的气质，当即敲定他就是新的唐僧人选，这人就是迟重瑞。迟重瑞也不负众望，不仅拍摄完了剩下的戏份，就连西游记续集迟重瑞也是一口气拍完。济公，1956年上戏毕业的游本昌被分配到了中央实验话剧院工作，然而本在大好青春的他却跑了整整29年的龙套，转眼就已经51岁。到了1984年，游本昌第一次登上央视春晚的舞台，表演了一场精彩的哑剧《沐浴》，精湛的演技终于得到了大众的认可，游本昌的名字也被更多人记住了。1985年，济公导演组找到了游本昌，希望他能出演济公一角。仅仅只有6集的济公短剧，却让游本昌一炮而红。那句经典歌词，鞋儿破，帽破，身上的袈裟破，你笑我，他笑我，一把扇儿破，也成为了脍炙人口的现象级歌曲。有了济公的成功，导演组就想拍一部续集，然而游本昌仅在续集当中出演了2集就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叫吕梁的演员。然而珠玉在前，吕梁的表演很难让观众买账，随后更是有媒体声称是游本昌耍大牌，要的片酬太高才换人的。这种刻意抹黑的行为惹恼了游本昌，于是一怒之下将导演组告上了法庭。原来在当时放弃参演时，游本昌就和制作方达成过协议，
双方彼此不做任何抹黑对方的行为。为此，尤本昌获得了对方2000元的赔偿。事后谈及这件事时，尤本昌表示，当时放弃拍摄的原因有很多，一方面是拍摄当地有传染病，另一方面是自己已经提前接下了另一部电影，档期拍不上。天蚕变，1979年，立地电视台亚洲电视前身拍摄的天蚕变横空出世，一举成为当时的收视冠军，就连竞争对手 TVB 都眼红不已。这部电视剧同时也捧红了徐少强、苗可凤、于安安等一众主演。因为天蚕变太过于火爆，导致 TVB 的收视率一路下跌。为了合力的竞争，TVB 砍掉了所有正在拍摄的节目，让正当红的郑少秋和赵雅芝紧急拍摄了一部《楚留香传奇与知芬婷伉俪》。一直被 TVB 压了一头的丽蒂本以为这次能用天蚕变打一场漂亮的翻身仗，却没想到主演徐少强突然失踪了。因为天蚕变是一边拍摄一边播出的，这时候还有很多剧情没有拍摄，男主角的失踪让丽蒂顿时乱作一团。就算是丽蒂公司的人找到了徐少强，徐少强也拒不拍摄后面的剧情，主创团队急得焦头烂额。就在这时，有人灵机一动，想到了一个办法，让男主角先闭关练功，因为练的是天蚕变，所以练功时在蚕茧里面很合理吧。于是丽蒂就让替身演员在蚕茧里面顶替了一段时间。但闭关练功总有出关的时候，主创又想到了一个办法，那就是因为练功所以导致了男主角脱胎换骨，最后变成了另一副面孔。这样解释虽然有些牵强，但好歹是把剧情圆过去了。于是主创团队物色了许久，终于是找到了体型和徐少强相近的顾冠中来拍摄后面的剧情。不得不说，这一番操作下来可以称得上是业界典范了。活佛济公，在活佛济公这部电视剧中，碧清小和尚和广亮和尚一直是里面的喜剧担当，滑稽幽默的形象深受广大观众的喜爱。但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是，碧清和尚的演员竟然换过人，高浩、叶祖新，看看这两个人，是不是觉得他们是同一个人？在电视剧刚开拍的时候，碧清和尚还是由演员高浩扮演的，但因为档期原因，高浩没办法参与后续的拍摄，而取代高浩位置的就是叶祖新。不得不说，两人的长相确实是极其相似，导演组的运气还是不错的，走了一个演员，还能找到形象相近的演员。不少观众都没发现碧清和尚这个角色竟然换过演员。康熙微服私访记，三德子这个角色在康熙微服私访记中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引人注目的角色，因为是皇帝的贴身侍从，出镜率也是非常的高。在第一部的时候，三德子这个角色还是由赵亮饰演，虽然不是主角，但幽默诙谐的表演风格，观众也非常喜欢这个讨喜的角色。然而在第二部的时候，人们却突然发现三德子的演员竟然换人了，突如其来的变化让观众难以接受，大家都已经习惯了原来的三德子，突然换了一个三德子，哪怕是跟赵亮外形极其相近的吴君，但也会给不少人心底留下症结。红楼梦，87版红楼梦绝对是经典中的经典，无论是剧中的选角还是剧本，都极大地还原了原著，乃至于超越原著。但当时导演为了凑齐这些演员，也确实没小下功夫，导演组几乎走遍了全国各地的剧院，才算是把所有角色全部敲定。不过关于贾迎春这个角色，在选角时却有不小的波折。原本定好饰演贾迎春的是金丽丽，在当时她还是一名话务员，不过在最早试镜的时候，金丽丽是被淘汰了的。还是导演王福林在二楼无意间瞅见了试镜现场才反应过来，随后问了下这人试镜过了没，工作人员如实说没过，王福林随即质问道，为什么不要，这不是现成的二木头吗？虽然话是这么说，但金丽丽在进组的时候，导演组给她安排的却是香菱的角色，二木头贾迎春则是让陈建岳饰演，但陈建岳不满意贾迎春的角色，导演组无奈才让他们两个的角色对调了一下。《红楼梦》的拍摄时间很长，在剧组待着的这段时间，也让金丽丽对演戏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为了以后能在这个行业发展，在拍摄期间，金丽丽也在努力学习。最后，她背着导演偷偷去参加艺考，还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中央戏剧学院，和巩俐、史可等人成为了同学。在影视行业中，无论是多么完美的作品，都难免会有一些小瑕疵，但偶尔的穿帮、剧本逻辑不流畅等小问题，观众在平时观看时是比较难感知到的。然而有一个问题是无论剧组还是观众都非常不愿意看到的情况，那就是在拍戏的过程中临时更换演员。
很多观众在观看某些影视作品的时候，都是冲着剧本或者某个演员去的。比如说某个演员对某个角色演绎的生动形象，但在拍摄过程中，因为演员个人原因或者是剧组问题，导致演员没办法继续拍下去，只能临时更换演员。西游记，说到临时更换演员，那最有话语权的想必就是86版西游记了，从头到尾一共换了三个人饰演唐僧。好在当年看西游记的观众关注点都在猴子身上，唐僧的细微变化观众们并没有察觉出来。当然这也归功于前后三位唐僧演员长相比较像的原因。筹拍西游记时，杨洁导演为了选角可以说是费尽了功夫。为了敲定唐僧一角，杨洁导演跑了好几个戏剧学院和电影学院挑演员，最后在校方提供的海量照片里，杨洁一眼选中了汪月。接到通告的汪月也格外重视唐僧这个角色，不仅潜心研究唐僧的资料，同时还听从杨洁的建议，跑到北京法源寺体验佛家生活。剧里唐僧头上的那顶五佛冠都是汪月提供的设计方案，然而在正式开拍后，汪月的效果并不是很理想，领导们一致觉得汪月一脸苦相，完全不符合唐僧的人设，于是要求杨洁把他换掉。但杨洁觉得应该给新人一些机会，于是力排众议将汪月给留下了。谁知道汪月却并不珍惜杨洁为他争取来的难能可贵的机会，因为接到了其他电影剧组的邀请，于是向杨洁提出了要亚戏的想法，意思就是同时参与拍摄两部戏。听到这的杨洁非常生气，直接告诉汪月，我这里可不是什么收容所，你要去了就不用回来了。权衡利弊之后，汪月还是觉得电影比电视剧更吃香一点，于是只能放弃西游记，转而投身电影行业当中了。唐僧的演员走了，杨洁也只能物色下一个人选。在挑选高小姐的演员时，杨洁看到了一部电影《惊变》，没想到一举两得。杨洁不仅在这部电影中确定了高小姐的人选，同时还发现里面饰演风少爷的徐少华长相非常秀气。杨洁本想让徐少华饰演小白龙，但试妆时总觉得缺少些英武之气，这时候台长说要不让他试试唐僧，却没想到穿上袈裟的徐少华竟还挺像那么回事，于是徐少华成为了第二任唐僧。这段时间的拍摄过程也极其顺利，但拍摄了一段时间还是出现了意外。徐少华告诉杨洁，他想去报考山东艺术学院，起初说的只是混个文凭就行了，不用上学。杨洁想着事关人家的前途，于是就答应了，还特意加班把唐僧的戏份赶了出来。但没想到去上学的徐少华却变得越来越难请，给杨洁气得不轻，当即决定再次换人。据圈内人士透露，其实徐少华不是不愿意来，根本原因是片酬给的太少了。这下唐僧的位置再次空出来了，杨洁也是一阵犯难，新的演员去哪找呢？巧合的是，一次从剪辑房走出来，杨洁一眼就看见了一个帅小伙，觉得他特别适合唐僧的气质，当即敲定他就是新的唐僧人选，这人就是迟重瑞。迟重瑞也不负众望，不仅拍摄完了剩下的戏份，就连西游记续集迟重瑞也是一口气拍完。济公，1956年上戏毕业的游本昌被分配到了中央实验话剧院工作，然而本在大好青春的他却跑了整整29年的龙套，转眼就已经51岁。到了1984年，游本昌第一次登上央视春晚的舞台，表演了一场精彩的哑剧《沐浴》，精湛的演技终于得到了大众的认可，游本昌的名字也被更多人记住了。1985年，济公导演组找到了游本昌，希望他能出演济公一角。仅仅只有6集的济公短剧却让游本昌一炮而红，那句经典歌词，鞋儿破，帽破，身上的袈裟破，你笑我，他笑我，一把扇儿破，也成为了脍炙人口的现象级歌曲。有了济公的成功，导演组就想拍一部续集，然而游本昌仅在续集当中出演了两集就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叫吕梁的演员。然而珠玉在前，吕梁的表演很难让观众买账，随后更是有媒体声称是游本昌耍大牌，要的片酬太高才换人的。这种刻意抹黑的行为惹恼了游本昌，于是一怒之下将导演组告上了法庭。原来在当时放弃参演时，游本昌就和制作方达成过协议，双方彼此不做任何抹黑对方的行为，为此游本昌获得了对方2000元的赔偿。事后谈及这件事时，
刘本昌表示，当时放弃拍摄的原因有很多，一方面是拍摄当地有传染病，另一方面是自己已经提前接下了另一部电影，档期拍不上。天蚕变，1979年，立地电视台亚洲电视前身拍摄的天蚕变横空出世，一举成为当时的收视冠军，就连竞争对手 TVB 都眼红不已。这部电视剧同时也捧红了徐少强、苗可凤、于安安等一众主演。因为天蚕变太过于火爆，导致 TVB 的收视率一路下跌，为了合力的竞争， TVB 砍掉了所有正在拍摄的节目，让正当红的郑少秋和赵雅芝紧急拍摄了一部《楚留香传奇》与之分庭抗礼。一直被 TVB 压了一头的立地本以为这次能用天蚕变打一场漂亮的翻身仗，却没想到主演徐少强突然失踪了。因为天蚕变是一边拍摄一边播出的，这时候还有很多剧情没有拍摄，男主角的失踪让立地顿时乱作一团。就算是立地公司的人找到了徐少强，徐少强也拒不拍摄后面的剧情，主创团队急得焦头烂额。就在这时，有人灵机一动，想到了一个办法，让男主角先闭关练功，因为练的是天蚕变，所以练功时在蚕茧里面很合理吧。于是立地就让替身演员在蚕茧里面顶替了一段时间，但闭关练功总有出关的时候，主创又想到了一个办法，那就是因为练功所以导致了男主角脱胎换骨，最后变成了另一副面孔。这样解释虽然有些牵强，但好歹是把剧情圆过去了。于是主创团队物色了许久，终于是找到了体型和徐少强相近的顾冠中来拍摄后面的剧情。不得不说，这一番操作下来可以称得上是业界典范了。活佛济公，在活佛济公这部电视剧中，碧青小和尚和广亮和尚一直是里面的喜剧担当，滑稽幽默的形象深受广大观众的喜爱。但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是，碧青和尚的演员竟然换过人，高浩、叶祖新，看看这两个人是不是觉得他们是同一个人。在电视剧刚开拍的时候，碧青和尚还是由演员高浩扮演的，但因为档期原因，高浩没办法参与后续的拍摄，而取代高浩位置的就是叶祖新。不得不说，两人的长相确实是极其相似，导演组的运气还是不错的，走了一个演员还能找到形象相近的演员。不少观众都没发现碧青和尚这个角色竟然换过演员。康熙微服私访记，三德子这个角色在康熙微服私访记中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引人注目的角色，因为是皇帝的贴身侍从，出镜率也是非常的高。在第一部的时候，三德子这个角色还是由赵亮饰演，虽然不是主角，但幽默诙谐的表演风格，观众也非常喜欢这个讨喜的角色。然而在第二部的时候，人们却突然发现三德子的演员竟然换人了，突如其来的变化让观众难以接受，大家都已经习惯了原来的三德子，突然换了一个三德子，哪怕是跟赵亮外形极其相近的吴君，但也会给不少人心底留下症结。红楼梦，87版红楼梦绝对是经典中的经典，无论是剧中的选角还是剧本，都极大地还原了原著，乃至于超越原著。但当时导演为了凑齐这些演员，也确实没小下功夫，导演组几乎走遍了全国各地的剧院，才算是把所有角色全部敲定。不过关于贾迎春这个角色，在选角时却有不小的波折。原本定好饰演贾迎春的是金丽丽，在当时她还是一名话务员，不过在最早试镜的时候，金丽丽是被淘汰了的。还是导演王福林在二楼无意间瞅见了试镜现场，才反应过来，随后问了下这人试镜过了没，工作人员如实说没过，王福林随即质问道，为什么不要，这不是现成的二木头吗？虽然话是这么说，但金丽丽在进组的时候，导演组给她安排的却是相邻的角色，二木头贾迎春则是让陈建岳饰演，但陈建岳不满意贾迎春的角色，导演组无奈才让他们两个的角色对调了一下。《红楼梦》的拍摄时间很长，在剧组待着的这段时间，也让金丽丽对演戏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为了以后能在这个行业发展，在拍摄期间，金丽丽也在努力学习。最后，她背着导演偷偷去参加艺考，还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中央戏剧学院，和巩俐、史可等人成为了同学。等到导演王福林收到她要去上学的消息，也是一阵无语，但没办法，不管怎么说也不能耽误人家的学业，无奈只能把人放走了。在影视行业中，无论是多么完美的作品，都难免会有一些小瑕疵，但偶尔的穿帮、剧本逻辑不流畅等小问题，观众在平时观看时是比较难感知到的。然而有一个问题是无论剧组还是观众都非常不愿意看到的情况，
那就是在拍戏的过程中临时更换演员。很多观众在观看某些影视作品的时候，都是冲着剧本或者某个演员去的。比如说某个演员对某个角色演绎的生动形象，但在拍摄过程中因为演员个人原因或者是剧组问题，导致演员没办法继续拍下去，只能临时更换演员。西游记，说到临时更换演员，那最有话语权的想必就是86版西游记了。从头到尾一共换了3个人饰演唐僧。好在当年看西游记的观众关注点都在猴子身上，唐僧的细微变化观众们并没有察觉出来，当然这也归功于前后3位唐僧演员长相比较像的原因。筹拍西游记时，杨洁导演为了选角可以说是费尽了功夫。为了敲定唐僧一角，杨洁导演跑了好几个戏剧学院和电影学院挑演员，最后在校方提供的海量照片里，杨洁一眼选中了汪月。接到通告的汪月也格外重视唐僧这个角色，不仅潜心研究唐僧的资料，同时还听从杨洁的建议，跑到北京法源寺体验佛家生活。距离唐僧头上的那顶五佛冠都是汪月提供的设计方案。然而在正式开拍后，汪月的效果并不是很理想，领导们一致觉得汪月一脸苦相，完全不符合唐僧的人设，于是要求杨洁把他换掉。但杨洁觉得应该给新人一些机会，于是力排众议将汪月给留下了。谁知道汪月却并不珍惜杨洁为他争取来的难能可贵的机会，因为接到了其他电影剧组的邀请，于是向杨洁提出了要亚戏的想法，意思就是同时参与拍摄2部戏。听到这的杨洁非常生气，直接告诉汪月，我这里可不是什么收容所，你要去了就不用回来了。权衡利弊之后，汪月还是觉得电影比电视剧更吃香一点，于是只能放弃西游记，转而投身电影行业当中了。唐僧的演员走了，杨洁也只能物色下一个人选。在挑选高小姐的演员时，杨洁看到了一部电影惊变，没想到一举两得。杨洁不仅在这部电影中确定了高小姐的人选，同时还发现里面饰演风少爷的徐少华长相非常秀气。杨洁本想让徐少华饰演小白龙，但试妆时总觉得缺少些英武之气，这时候台长说要不让他试试唐僧，却没想到穿上袈裟的徐少华竟还挺像那么回事，于是徐少华成为了第二任唐僧。这段时间的拍摄过程也极其顺利，但拍摄了一段时间还是出现了意外。徐少华告诉杨洁，他想去报考山东艺术学院，起初说的只是混个文凭就行了，不用上学。杨洁想着事关人家的前途，于是就答应了，还特意加班把唐僧的戏份赶了出来。但没想到去上学的徐少华却变得越来越难请，给杨洁气得不轻，当即决定再次换人。据圈内人士透露，其实徐少华不是不愿意来，根本原因是片酬给的太少了。这下唐僧的位置再次空出来了，杨洁也是一阵犯难，新的演员去哪找呢？巧合的是，一次从剪辑房走出来，杨洁一眼就看见了一个帅小伙，觉得他特别适合唐僧的气质，当即敲定他就是新的唐僧人选。这人就是迟重瑞。迟重瑞也不负众望，不仅拍摄完了剩下的戏份，就连西游记续集迟重瑞也是一口气拍完。济公，1956年上戏毕业的游本昌被分配到了中央实验话剧院工作，然而本在大好青春的他却跑了整整29年的龙套，转眼就已经51岁。到了1984年，游本昌第一次登上央视春晚的舞台，表演了一场精彩的哑剧《沐浴》，精湛的演技终于得到了大众的认可，游本昌的名字也被更多人记住了。1985年，济公导演组找到了游本昌，希望他能出演济公一角。仅仅只有6集的济公短剧，却让游本昌一炮而红。那句经典歌词，鞋儿破，帽破，身上的袈裟破，你笑我，他笑我，一把扇儿破，也成为了脍炙人口的现象级歌曲。有了济公的成功，导演组就想拍一部续集，然而游本昌仅在续集当中出演了2集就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叫吕梁的演员。然而珠玉在前，吕梁的表演很难让观众买账，随后更是有媒体声称是游本昌耍大牌，要的片酬太高才换人的。这种刻意抹黑的行为惹恼了游本昌，于是一怒之下将导演组告上了法庭。原来在当时放弃参演时，游本昌就和制作方达成过协议，双方彼此不做任何抹黑对方的行为，为此游本昌获得了对方2000元的赔偿。事后谈及这件事时，游本昌表示当时放弃拍摄的原因有很多，一方面是拍摄当地有传染病，另一方面是自己已经提前接下了另一部电影。
档期排不上。天蚕变，1979年立地电视台亚洲电视前身拍摄的天蚕变横空出世，一举成为当时的收视冠军，就连竞争对手 TVB 都眼红不已。这部电视剧同时也捧红了徐少强、苗可凤、于安安等一众主演。因为天蚕变太过于火爆，导致 TVB 的收视率一路下跌。为了合力的竞争，TVB 砍掉了所有正在拍摄的节目，让正当红的郑少秋和赵雅芝紧急拍摄了一部《楚留香传奇》与之分庭抗礼。一直被 TVB 压了一头的丽蒂本以为这次能用天蚕变打一场漂亮的翻身仗，却没想到主演徐少强突然失踪了。因为天蚕变是一边拍摄一边播出的，这时候还有很多剧情没有拍摄，男主角的失踪让丽蒂顿时乱作一团。就算是丽蒂公司的人找到了徐少强，徐少强也拒不拍摄后面的剧情，主创团队急得焦头烂额。就在这时，有人灵机一动，想到了一个办法，让男主角先闭关练功，因为练的是天蚕变，所以练功时在蚕茧里面很合理吧。于是丽蒂就让替身演员在蚕茧里面顶替了一段时间。但闭关练功总有出关的时候，主创又想到了一个办法，那就是因为练功所以导致了男主角脱胎换骨，最后变成了另一副面孔。这样解释虽然有些牵强，但好歹是把剧情圆过去了。于是主创团队物色了许久，终于是找到了体型和徐少强相近的顾冠中来拍摄后面的剧情。不得不说，这一番操作下来可以称得上是业界典范了。活佛济公，在活佛济公这部电视剧中，碧青小和尚和广亮和尚一直是里面的喜剧担当，滑稽幽默的形象深受广大观众的喜爱。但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是，碧青和尚的演员竟然换过人，高浩、叶祖新，看看这两个人，是不是觉得他们是同一个人？在电视剧刚开拍的时候，碧青和尚还是由演员高浩扮演的，但因为档期原因，高浩没办法参与后续的拍摄，而取代高浩位置的就是叶祖新。不得不说，两人的长相确实是极其相似，导演组的运气还是不错的，走了一个演员，还能找到形象相近的演员，不少观众都没发现碧青和尚这个角色竟然换过演员。康熙微服私访记，三德子这个角色在康熙微服私访记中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引人注目的角色，因为是皇帝的贴身侍从，出镜率也是非常的高。在第一部的时候，三德子这个角色还是由赵亮饰演，虽然不是主角，但幽默诙谐的表演风格，观众也非常喜欢这个讨喜的角色。然而在第二部的时候，人们却突然发现三德子的演员竟然换人了，突如其来的变化让观众难以接受，大家都已经习惯了原来的三德子，突然换了一个三德子，哪怕是跟赵亮外形极其相近的吴君，但也会给不少人心底留下症结。《红楼梦》87版《红楼梦》绝对是经典中的经典，无论是剧中的选角还是剧本，都极大地还原了原著乃至于超越原著。但当时导演为了凑齐这些演员也确实没小下功夫，导演组几乎走遍了全国各地的剧院才算是把所有角色全部敲定。不过关于贾迎春这个角色，在选角时却有不小的波折。原本定好饰演贾迎春的是金丽丽，在当时她还是一名话务员，不过在最早试镜的时候金丽丽是被淘汰了的。还是导演王福林在二楼无意间瞅见了试镜现场才反应过来，随后问了下这人试镜过了没，工作人员如实说没过，王福林随即质问道，为什么不要，这不是现成的二木头吗？虽然话是这么说，但金丽丽在进组的时候，导演组给她安排的却是香菱的角色，二木头贾迎春则是让陈建岳饰演，但陈建岳不满意贾迎春的角色，导演组无奈才让他们两个的角色对调了一下。《红楼梦》的拍摄时间很长，在剧组待着的这段时间也让金丽丽对演戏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为了以后能在这个行业发展，在拍摄期间金丽丽也在努力学习，最后她背着导演偷偷去参加艺考，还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中央戏剧学院，和巩俐、史可等人成为了同学。等到导演王福林收到她要去上学的消息也是一阵无语，但没办法，不管怎么说也不能耽误人家的学业，无奈只能把人放走了。但贾迎春的演员也不能一直空着，于是王福林让邢夫人的扮演者夏明辉帮他物色一个新人选，并且限时3天之内。夏明辉也不负所望，在某次逛街时一眼相中了当时正在汽车公司劳资科工作的谋一，将人带到了剧组后，导演组们也一致认可了这个人选。值得庆幸的是，
这次换人并没有对整部剧造成什么影响，因为金莉莉在走之前并没有拍摄什么关键的戏份，大多时候只是充当背景，并不引人注目，所以在最后呈现在大家面前的也基本都是牟一的镜头。令人惋惜的是，牟一的表演天赋非常高，但他却在《红楼梦》拍摄之后选择了回归生活，没有再拍摄过其他作品。以上提到的这些作品，有些因为换人口碑一落千丈，有些却恰好成就了经典作品，只能说是运气使然了。你还知道有哪些影视作品在拍摄过程中更换过角色呢？夏明辉也不负所望，在某次逛街时一眼相中了当时正在汽车公司劳资科工作的牟一，将人带到了剧组后，导演组们也一致认可了这个人选。值得庆幸的是，这次换人并没有对整部剧造成什么影响，因为金莉莉在走之前并没有拍摄什么关键的戏份，大多时候只是充当背景，并不引人注目，所以在最后呈现在大家面前的也基本都是牟一的镜头。令人惋惜的是，牟一的表演天赋非常高，但他却在《红楼梦》拍摄之后选择了回归生活，没有再拍摄过其他作品。以上提到的这些作品，有些因为换人口碑一落千丈，有些却恰好成就了经典作品，只能说是运气使然了。你还知道有哪些影视作品在拍摄过程中更换过角色呢？但贾迎春的演员也不能一直空着，于是王福林让邢夫人的扮演者夏明辉帮他物色一个新人选，并且限时3天之内。夏明辉也不负所望，在某次逛街时一眼相中了当时正在汽车公司劳资科工作的牟一，将人带到了剧组后，导演组们也一致认可了这个人选。值得庆幸的是，这次换人并没有对整部剧造成什么影响，因为金莉莉在走之前并没有拍摄什么关键的戏份，大多时候只是充当背景，并不引人注目，所以在最后呈现在大家面前的也基本都是牟一的镜头。令人惋惜的是，牟一的表演天赋非常高，但他却在《红楼梦》拍摄之后选择了回归生活，没有再拍摄过其他作品。以上提到的这些作品，有些因为换人口碑一落千丈，有些却恰好成就了经典作品，只能说是运气使然了。你还知道有哪些影视作品在拍摄过程中更换过角色呢？